来到屏，我们是快乐家族。不是白拿的，你还是要好好的来观察一下里面有两个问题，如果你都能够答出来就顺利过关，不行的话我们就要惩罚你，对，好不好？好好好好，来，请看。说有惊无险，你已经遍体鳞伤了，我会为你心痛而死。不要这样，你这么难过，我会因为你的难过而更加难过的。我知道，我不该让你更加难过，但是，我真的没法不难过。不要这么难过，我这是因祸得福啊。父亲，我的父亲，这辈子可以让我爱上你，这一路有喜庆有声音都没有关系，我们的真心超过钻石对爱的定义。小父亲，到底是谁打的你？那一集天哪，娜姐，他为什么打你？他要我说一句话。什么话？他要我说谢心如最欢喜。天哪，那我们赶快去说吧，不要再拖了。我不痛了，真的，我不痛了。可是我现在好痛，而且好想吐。心如来评价一下，心如，我觉得他的声音蛮好听的，其实。对，所以我刚以为是配音的，想不到是你自己的声音。就是认真起来的声音。就是很有磁性，而且很其实很有那个琼瑶戏的韵味，就是不能看脸就好了。但是我觉得吴昕真的可以去演，啊、真的吗？对啊，漂亮，好认真哦，而且好上镜，很适合古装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有那种感觉的，林黛玉那种。那、你们没想过，虽然没在镜头里面出现，但是有一个被受伤害的人。那这样，我们其中有两个问题，我们看一下是哪两个问题，请看。问题，请问片段中一共出现了多少个难过呢？妈呀！你蒙一下。OK， 我好难过，你不要难过，我会因为你的难过而更加难过。可是我真的好，四个了吗？嗯，有四个了，对吧？嗯，四个。好吧，五个吧。五个，嗯，好，五个正确解答是，你看，不要这样，你这么难过了，我会因为你的难过而更加难过的。我知道，我不该让你更加难过，但是，我真的没法不难过。不要这么难过，我这是因祸得福。一共是六个难过，你答对了吗？少了一个，所以你不能再错了，不然就要惩罚了哈。来看第二题，问题二，请问海盗和吴昕在翩翩起舞之前，吴昕说的那句台词是什么？因为这个是原剧本里没有的。对对对，他什么谢心如最 fashion， 对不对？心如最 fashion， 我觉得不对。真的吗？来看正确解答，请看。不要这么难过，我这是因祸得福啊。小父亲，我的父亲，这辈子可以让我爱上你。所以他要不要受惩罚？也有人说不要，心疼。但是我跟大家说一下那个惩罚的内容，你们就都会要了。要求心如拨打电话给异性朋友，对，而且要求他唱一首儿歌。我们第一个电话打给谁？我想一下，有朋吧，苏有朋先生。好，电话拨过去。
会打，他会唱吗？来看看有朋友电话有没有打通。哎，通了呀。哎，哎，喂，是我说的。他可能在忙吧。哎，六声我们还没接就换人。好。第五声，最后一声，有朋快接，有朋，有朋。天哪，关闭时刻好朋友都不接电话，真是没面子呀。下一个你打给谁？下一个你打给。打给陆毅吧。陆毅。那应该哄孩子可以唱一下。喂。哎。请问。报的呀。陆毅。请问陆毅在吗？啊、对不起，他现在正在拍戏呢。哦。哦，您是。哦，我是他的助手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我是何炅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是心如打给陆毅。嗯，你跟他说、那个我有事找他。他现在因为正拍着呢，接不了电话。不会吧？这问的也太巧了吧！我们这下面第三个打给谁？我想一下，哎，打给文章好了。哦，这是他。我想儿歌他最近应该挺红的。对对对。哎，通了呀。哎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我啦。谁啦？是我，心如。哇，是狗牛啊！是狗牛啊！你在干嘛？我在家。在家干嘛？我在家能干嘛？哦、了解。那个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必须告诉他什么情况。文章你好，我是何炅。你好，何老师。你好，哎，你应该快点来上我们的节目了。我们在快乐大本营，现在。对啊，我们在快乐大本营哦。好，下面的时间交给心如了。你知道他们叫我，就是我等一下让我表演那个唱儿歌，我都不晓得有什么。对呀、我哪会呀、那。你问我，你觉得我是内行对吗？也不是，我觉得你最近应该比较熟悉儿歌。我啊、好吧。哎，怎么？那你是想让我教你吗？对对对对，简单一点，不要太难。我不知道那算不算？刘海砍樵算吗？什么什么什么？刘海砍樵，那是花鼓戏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哎，儿歌，我想想啊，那个，我现在基本上朗朗上口的就是睡吧睡吧，我亲爱的宝贝。哦、，OK， 谢谢。好，我这句学起来了。文章很高兴今天那个能够跟你通话。心如来发唱片，你要不要送给他一些祝福？祝你的唱片大卖，我们家。这些音像店、你的当日的销售量归我了，好不好？听到了哦，大家都听到了。我们作证，我们作证。对对对，那当然了。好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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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期待你们的爱在日月潭哦。哇，好棒哦！就是时间稍微长了点，不过先聊别的吗 ？OK 的，非常好。今天呢，心如带着新专辑来到节目当中，但是呢，除了音乐方面，也非常大方的跟我们分享了很多他自己的情感世界。其实有的时候，我觉得音乐是因为有情感才打动人。当我们更加了解林心如，我们就会更加想去听他的《心如主义》这张新专辑当中的音乐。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对，刚才我们听心如清唱了一段他新专辑当中的《左右》这首歌曲，我们很想全部欣赏，给我们一个机会咯。好，这首歌送给大家。我们欢迎林心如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蒲公英是我掌心的云朵，随风飞，随分秒轻轻吹走，不羡人，不羡泪，也不管多惊险，带我看花开的喜悦。当日出变成了下个日落，想起谁眉头会变得温柔，一句话或问候，嘴角上的笑容，就足够我下次漂流。谢你总
城市中带着荒原的寂寞，哭累了欧巴再一次迎着风，把幸福飘到你左右。谢谢谢谢金融，谢谢。下期快乐大本营高潮再